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韩。最近这几年，咱们国产车不管从质量还是做工来说，都是非常不错的。所以咱们普通老百姓买车的时候，很多都会考虑这个国产车。前几天呢，就有一位粉丝朋友，他呢同时看上了吉利的一款车和奇瑞的一款车，但是他对这两个品牌呢不是太了解，不知道哪个品牌的质量更好，或者说更耐用一点，他就让我呢给他推荐一款。说实话，这两款车这几年卖的确实都不错。所以平常不管是保养还是维修呢，我接触的都非常多。今天我就从一个修理工的角度给大家说一说我对这两款车的看法，或者说这两个品牌哪个质量更好一点，供大家买车的时候有一个参考。其实这个问题如果放在10几年前，我肯定推荐他买这个奇瑞车。虽然这个吉利车和奇瑞车在国产品牌当中起步都比较早，但是在00几年的时候，这个吉利和奇瑞还是有一定差距的。这个奇瑞当时在这个国产品牌当中名声最大当时的奇异云、风云还有这个东方之子非常的出名，所以人们当时只要一提起这个国产车，都说的是奇瑞，所以它的销量也是最多的。但是当时这个国产车都是刚起步，质量呢和合资车呢没法比，所以说故障率就高一点。而且这个奇瑞它在国产品牌当中销量是最大的，所以它车出现的故障概率就大。当时人们就说这个奇瑞修车排队这句话呢也是从那个时候延续到现在。其实呢咱们很多人对奇瑞都有很大的误解，奇瑞是咱们国产品牌当中自主程度最高的车企。这个吉利车呢当时它也没有多少车型，当时这个吉利呢只有这个自由舰，后来呢还有这个吉利金刚当时呢也出了咱们国产品牌当中第一辆平民跑车，就是这个吉利的美人豹。这个车不知道朋友们有没有印象，虽然这个外观看起来设计的确实有跑车的样子，但是呢它其实就是普通轿车的底盘，而且质量也是非常一般。但是从10年往后，吉利和奇瑞他们两个的发展速度截然不同了。奇瑞的销量呢一直上不去，有的时候销量还很差，但是这个吉利从10年的时候收购了沃尔沃以后，它的销量呢就突飞猛进，一年比一年好。它的技术还有这个车型出的非常的快，而且这个研发能力也非常的强，外观还有这个配置呢设计的都非常的好，所以这个吉利现在是咱们国产品牌当中销量最好的。其实这主要也和这两个企业的性质分不开的，因为这个奇瑞是一个国企，吉利呢是一个民营企业。国企和民营企业相比，他们的利弊朋友们应该都知道。而且这个奇瑞它只注重这个技术研发，对营销还有这个外观设计、内饰设计这一方面好像不是太在意。那咱们老百姓买车的时候最主要的就是看外观，其次呢才考虑质量、考虑配置。你外观都没有看上，你质量再好、配置再好呢，很多人是不愿意花钱买的。所以就导致这个奇瑞现在的销量呢很一般。最近这几年，奇瑞对这个车的营销还有这个外观设计呢比较看重聘请了很多这个出名的设计师。所以现在的虎8还有新款的艾瑞泽呢销量也都不错，但是销量和吉利比还是要差一点。因为吉利收购沃尔沃以后，从这个沃尔沃获得的技术还有这个研发能力，使这个吉利推出了非常多的车型，比如说这个博越、博瑞，还有现在的星瑞还有咱们最经典的吉利帝豪，还有这个主打运动车型的领克品牌。最近呢又推出了豪华 SUV 星越 L， 所以说它的产品线非常的丰富，外观设计也非常的时尚让人看上去呢就有购买的欲望。它的销量能不好吗？销量肯定好。但是你要说吉利和奇瑞他们现在谁的质量好质量差，这个真的很难讲。虽然现在奇瑞的销量没有吉利好，但是奇瑞呢一直都是走的自主研发的路线，它的发动机变速箱自主的程度非常高，所以说它的技术沉淀呢非常的多。虽然它的销量不好，但是它的质量确实是不错的。那吉利车呢虽然以前不如这个奇瑞车质量好，但是这几年的发展速度实在是太快了，所以说它的质量它的技术方面也是非常不错的。所以朋友们，咱们现在国产车这几大品牌当中，这个质量呢都是没有多大问题的。而且现在咱们的国产车质保周期都非常长动不动都是5年10万公里，或者是10年20万公里，甚至有的发动机变速箱还是终身质保的。咱们私家车基本上就是10年8年就要换掉，或者是你最多开个10几年，这个跑的公里数呢也不会都太多。所以说只要这几大件都有保证，咱们其他的地方都是小问题，而且修起来价格也都不会太贵，最起码比这个合资品牌的车维修要便宜。
而且这几年接触的国产车基本上都是保养的多，维修呢很少，也有个别的有一些小问题。但是这个合资车它也有各种各样的小问题，毕竟国产车它价格要便宜一点，所以说这个国产车的性价比还是不错的。我相信以后不管从质量还是性价比来说，国产车会更好。今天和大家聊这么多呢，就是希望大家在选择国产车的时候有一个参考。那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觉得小韩说的对你有所帮助，可以给小韩点点赞、点点关注，也谢谢大家观看，谢谢大家支持，请关注小韩，再见。